早上4点半左右，雪梨的班机下来，开始第一组客人，然后回来大概6点左右，在第二组，现在是第3组客人。他们都不会有问题，有问题就送医院啊。这车内全车消毒，尤其门把的部分会特别的注重消毒一下，然后双手也要消毒，才去过方向盘。那您昨天有上班吗？我昨天有。那您昨天载了多少人啊？哦。我就是戴手套，然后跟那个防护服，然后戴眼镜，就是戴那个护目镜跟戴口罩这样。检核司机的部分呢，请问验车。